巴拿马猴会不会是造物主练的一个小号呢？假设你是上帝，你开了一个大号，名叫人类，把他们放在地球上自己发展。有一天呢，你心血来潮，看看这帮人发展成什么样了？你看到了什么？许多地方还在无休止的战争，有可能破坏海洋生态的污水，接个管子就往海里怼。那些西装革履的精英坐在大楼里面，整天惦记的却是别人兜里的3两个铜板。每个人都在划了一个小玻璃板，刷着不知所谓的内容，哲学和科研鲜少有人谈论，而坊间的八卦却无人不知。你打开手机，人们在评论区互相攻击，而那些网络主播越看越像耍猴。你关闭电脑，却发现周围的世界仍然是一个大号的丛林。这时候，你麾下的天使告诉你：“上帝呀，上帝！巴拿马又有一批猴子会使用工具了。那这个小号如果是你，你练不练呢？”